如果再给我多一天跟爸爸在一起，我会更加注意他的一些生活细节，比如他眼睛蒙蒙的对我傻笑的样子。还有他在阳光下眯着眼睛的样子。爸，你在看什么？我们迟到了。他停的时候，我会跟着停。我们家里落灰来挂鬼，心情痛快花一秋。今天看到路，人后边人结束。进来嘛，晒暗暗了。唱的时候我也会跟着唱。接他打来的每个电话。啊，可以。啊，不要稀罕吗？啊。不要稀罕啊！你听我讲，不要稀罕。我也会对他更有耐心。我会每天提醒自己，和爸爸在一起的日子并不多了。可是我还有你吗？你可以搬过来和我们一起住吗？